硬装的。那旁边有女的声音啊？没有，自己。哎，我听到了一个女的声音啊。你又心压抑了，虎子。不是，我真听到了。你不信问直播间的网友，我不是幻听。哎，是幻听啊。你压抑了，真压抑了。哎，不应该，我不是幻听吧？绝对，我没有幻听，绝对刚才有女的搁那儿，有女的声音。问麦下网友有吗？没有啊。我绝对听到了。没有，我给你开视频都行。你自己看弹幕，我觉得我这不可能幻听啊，不止我一个人真听到，你自己看弹幕。弹幕网友都说你压抑了，都说压抑。我绝对听到了，绝对有。说 ，Hello，讲。哎，我真受不了上次说手机的人了。直接说事就行了，说你的事儿。那个什么呀，你说这个，你天天发表暴论啊，在这个 B 站上面。你讲啊，接着讲。为什么说这个买博士家电的就必须是资产1000万以上的？一般人不会买的，因为太贵了。我看这个京东上也不贵啊，它有这个平价版啊。你像冰箱的话，5、6千也可以买一个嘛。你5、6千，你一个月收入多少啊？收入8000。那你败家。啊！有钱人买个5、6千的冰箱，我觉得这叫节俭。你一个月工资8000，买个5、6千的冰箱，你是败家，纯败家。你不但你买这个冰箱，你买这个冰箱，我不但不会夸你，我还得说你一顿。就你这个实力，你就买个那个叫美的的冰箱，哎，7、800块钱就行了。我用的就是美的的冰箱，7、800块钱最便宜的，就完事儿了。你说你装什么装啊？你这收入还用博士？你博毛线博啊？我就用怎么了？不能用吗？你的收入和你的家电不匹配，太贵了，没必要，没有必要。我知道博士的冰箱好。那一个洗衣机2、3千也行啊。洗衣机2、3千不多，可以啊。对呀，对呀，那买博士没毛病。为什么说非得1000万以上呢？哎呀，你净挑那便宜的买完，那博士肯定也有便宜的嘛。你肯定也有能负担得起的嘛，对不对？另外，博士的2、3千的2、3千的洗衣机怎么讲呢？你买也能买，但是呢，我说实话，你就买个那个，实在不行呢，你买个小米的也行啊，别打肿脸充胖子。行，然后还有一个我说句不好听的，就你那房子都不配博士的家电。我说句不好听的，那博士家电说都是为了大面积设计的。你看博士的冰箱双开门，它那个冰箱那个面板啊，外面是灰色的，为什么？它是和大理石结合。你瞅瞅你家铺那个地板砖，那都最次的，它就不配，你知道吧？我不是说瞧不起啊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你这个钱你没必要去买博士的电器，你买个小米的、美的的就行了。我就买博士的。你可以买，但是怎么讲呢？就是有点贵，对于你来讲，就有点贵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必要。但是你买个国产的中高端也得这个价钱啊。你那个冰箱你就买个1500块钱左右的就行了，完全够用了。我用这冰箱几百块。国产1500有双开门的吗？国产有全是那立柜。你要双开门的干什么来？我就搞不懂了。要双开门的干嘛来？单开门的就家里人多啊，放的东西多啊。几口啊？4口吧。你4口3开门的绝对够了，不需要双开门的。双开门的太占面积了，多大平米家里？110多。110多不行，那冰箱占面积占太大。你110多几室几厅？3室2厅。那不行，3室2厅才110多平，算公摊吗？算啊，肯定算啊。就是公摊前还是公摊后？公摊就是不算公摊的话，也就90多吧。才90多平，天哪！别买博士了，那玩意儿得占面积得占2平米。你本身你那个厨房就小的不得了，你的占面积那个博士那冰箱老大了，得2平米。
你不行，你放不下，没地方放，你放客厅难看的很。它有小的，它不是说光大，它有小的。双开门这的双开门的冰箱来讲的话，你再小也得2个屏。这个卖相说买利博海尔的，我天呐，那可能吗？那太贵了。就是人人都可以买博士，但是呢，你要看你的收入，别硬着头皮上。我觉得5000还好啊，5000买个低端的，就是太信不过国产了。你冰箱就美的就完事儿了。我知道啊，那个低端的冰箱呢，可能结冰，可能不大好用。1500足够了，足够了，没必要双开门。你第一，你面积太小；第二，太贵了。因为另外，我再告诉你，你这房子刚装修吧？硬装的。那旁边有女的声音啊？没有，自己。哎，我听到了一个女的声音啊！你又心压抑了，胡子。不是，我真听到了。你不信问直播间的网友，我不是幻听。没有，真没有。真没有啊？没有。哎，是幻听啊！你压抑了，真压抑了。哎，不应该，我不是幻听吧？绝对，我不没有幻听，绝对刚才有女的搁那有女的声音。你问麦下网友有吗？没有啊。我绝对听到了。没有，我给你开视频都行。你自己看弹幕，我觉得我这不可能幻听啊！这不止我一个人真听到了，你自己看弹幕。弹幕网友都说你压抑了，都说压抑。我绝对听到了，绝对有。那又没有怎么办啊？你旁边有没有女的？没有，真没有。来开视频，这骗你干嘛？会开视频吗？会不会开视频？我会开视频，那又没有，你怎么办啊？这样，你这房子硬装的，我给你参谋，我给你这个在电器方面我给你点意见，行不行？不是，我现在还没住进去呢，我现在在我租的房子里呢，再硬装的还没买呢。我告诉你，我绝对听到声音了，你自己看弹幕，不止我一个人听到。还真没有，都说你压抑了，都说你压抑，没有一个人听见说有的。你硬说没有，那就没意思了。那确实有啊，你自己看弹幕嘛。行了，他又没有你承认，那他又没有你承认你压抑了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开视频吧，来开吧，来吧。你承认吗？你就说你我不承认，那我确实听到了，我以为幻听呢，确实听到了。那你不承认了，那我来开视频，承认开视频来。哎呀，真没有，我给你都听到了，来开视频呐，来啊！你小子啊，真是。不是开视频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怎么又不能开了？不是不能开，他是真没有啊。真没有开了看一下呗，看一下。行，那没有你给我道歉啊。我没有，我给你道歉，来吧。行。来，会开视频吧？会不会开？我会开，他就是说再给你连麦是吧？来，我教你啊，给我点关注没有？点了，我老粉了。来点右上角，退出我的直播间，然后呢，回到首页，点中间下方中间有个加号，往左边的话有个开直播，开了直播之后点左下角的 PK 按钮，输我的名字护城风就可以了，很简单的，去吧。你小子，行。去吧，快点啊，速度。我读一下 SC 啊，雨 C 于总说胡子，我确实也听到了，对呀，确实有啊，我这个听力很敏锐的啊。英雄迟木总说地下室的异响，哎呀，感谢英雄总，感谢啊，英雄总这个玩笑了，感谢英雄总啊。这个 SO 总说胡子啊，我签证送到了，大后天去欧洲旅行，目前暂定了葡萄牙和意大利啊，还有什么地方推荐吗？你去欧洲的话，我建议去日内瓦看一下日内瓦，这个就是瑞士嘛，去瑞士看一下。你既然都去了，瑞士要走一遭啊。然后就这3个地方就行了。你这个路线我也挺喜欢的，我后面我也打算去葡萄牙，去里斯本啊，里斯本应该是这个大航海的这个起点。然后呢，日内瓦啊，然后呢去这个意大利看一看啊。老说意大利乱，我就要去意大利地中海旁边吃一下意大利面啊，吃一下这个意大利的这个地中海的海鲜好，再读一下 SC 啊，不着急啊。这个英雄迟木总说胡子看微，好，我先去看微啊。英雄迟木总说好久不见胡子啊，今天
一直不挂，那个人是为了维持难得的6000高人气吗？一挂断人气掉了1000。另外后面是什么横幅？哦，就你什么学历，就是问学历的这个横幅，感谢英雄陈木总啊，英雄陈木总算是把小户啊给看透了啊，感谢英雄陈木总，我都跟你说了没有啊？我往上我看一下，往哪啊？往后往左，再往左，再往左转一圈，360度。这什么地方？这是这是我租的房子啊，这在哪个城市啊？济南。济南是吧？他们说床底下有，我操，这床底下实心的。实心的。那这个门外呢？门外是什么的地方？门外就是一个普通的2居室啊。你照一下你的床，都没人了，为什么还往右边照，放床啊？你别动，往右边照，你不要动，往右边照，往右。你平时几个人住啊？平时一个人。那为什么2个枕头啊？喜欢一个在底下，一个在上面垫着。你不对，那一个在底下垫着，那你这个枕头位置不对呀、为什么不对啊？你底下垫着应该是在被窝里啊，这个枕头，那怎么会在并排摆好的呢？这不是开麦吗？稍微收拾了一下。不对，来，不着急，窗帘拉一下，他们说在窗帘后面，这可能吗？这不可能啊！这怎么可能啊？那右边床头看一下，右边床头，右边床头看一下都什么东西，看一下右边床头，就是晚上做的饭，这是中午点的外卖。这是什么？这个30是什么？披萨是吧？达美乐。那个是什么？那个就哪个？是前面那个小的蓝色的那个，这个是那个什么湿巾。湿巾，右边呢，往右，可以。那个地下是什么？地下看到一个那个，地下右边，这地下是啥？这个就是装那个披萨的袋子。行，你怎么碗不洗啊？还懒得洗啊。懒得洗。你这个抽屉方便看一下吗？抽屉方不方便看一下？我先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吗？应该没什么东西。有没有？方便。这都什么玩意儿？这是？这个就是牙线啊，然后眼镜布。眼镜布。牙刀。这个一些衣柜，他们说要看一下衣柜，我衣柜很简单的，没东西。简单看一下嘛，就一些衣服啊。就些衣服。我就旁边那个柜子呢，旁边那个，这个也是，我看一下啊。你怎么也是衣服？我看一下，这怎么一打开衣柜就卡了？没卡。小米的路由器，苹果手机。这个房子是你跟几个人租的？我自己啊。看一下外面方便看吗？好，外边很乱的，散了吧。这样好，我相信你啊。但是刚才确实有声音，咱们有什么说什么。确实刚才有一个女的一个声音。我跟你说了，你幻听了，你说你压抑了，你不信。不止我，网友都没有几个人说有的。哎呀，这好多人都听到了，还给我发 SC，这我真有啊！我骗你干什么嘞？他们说就在外面，他们说人就躲在外面呢。没有，外边很乱，真的，外边很乱。搂一眼方不方便？搂一眼。方便是方便，就是很乱啊。我让你看一下。看一下。对，你把灯打开。把灯打开。这是就你平时，那个鞋
感觉是我的你穿这个鞋啊？怎么了？怎么感觉这个鞋是异性会穿的？操，还好吧？你这明显的不像你的。女的穿43的，这个没有，啥都没有。没有。嗯，行行行，好，回去吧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应该是没有啊，我选择相信他。应该是没有。好，抱歉啊，抱歉误会说了没？你了啊，误会你了，这位网友。因为我刚才确实听到了这个异性的声音，咱们有什么说什么啊。他们都说是女士鞋子，我觉得也是女的啊。哪个男的穿，就这个鞋子，我觉得就是女款的。不是，它这个卡洛尺是男女同款，男生女生都有。那女的穿42的嘛，行，我相女的信你啊。有几个穿42的？我相信你。好，我们接着聊啊。你要买那个，你家里家电，我告诉你，家电呐，我读一下 SC 啊，BD130总说对的，网友见股东都听到了。对呀，你看这不止我一个人听到啊，感谢130总啊，感谢130总，感谢。没有，真没有。好，我跟你讲一下啊，这个你买这个家电呢，你这个收入一个月挣8000，你别买那个博士，为什么？家电太多了，冰箱。没几个，我是这么想的啊。喂，说。太卡了。你讲就行我了。是觉得，就是说有这个稍微沾点技术的，就买一些国外品牌。你像电视啊，这个油烟机啊，就买国产的，其他的就不买国产的了。你结婚了吗？没有。不要买电视，没有用。电视买过来就是装饰品，连开机都不会开机的，不要买电视。但是平时也会偶尔看看吧。不，你看电视纯浪费生命，就是不要让自己看电视，纯浪费生命。那刷你直播不是浪费生命，看电视就浪费生命。电视在这个时代来讲没有任何价值。不用买电视，没有用。你这个电视1年都不会有人开一次的，买它干什么嘞？你就买个电视模型就行了，塑料的就完事了。我跟你讲啊，家电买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洗衣机必须要买，西门子的。洗碗机买不买？买没买？也感谢我歌坛总的水泥球的，感谢歌坛总。洗碗机买没买？洗碗机不买。必须要买。洗碗机不买洗碗机。你为什么？我操，我怎么那么卡？不卡，为什么不买洗碗机？为什么？因为他那个锅刷很麻烦，锅还得刷。你这个房子你不装修，你都得买洗碗机。我告诉你，你在这又给我发表暴论了是吧？你的观点我跟你说，80%我是认同的，你这20太逆天了，20%太逆天了。你这个洗碗机必须要在房子装修的时候跟师傅说好，要预留洗碗机的这个槽位，必须要提前说好。不买洗碗机，你这房子可以不用装修了。你给我说无语了。所以洗碗机是必须要买，而且必须要买西门子的洗碗机，必须要买西门子的。博士的得太贵了，博士得1万多2万，西门子的洗碗机3-4千，而且要买大的洗碗机。这是洗碗机。然后洗衣机这个必须要买，冰箱、微波炉，还有一个东西，什么东西？空调啊。空调也要买。然后呢，空调不说，还有一样东西是什么呢？这个叫制冰机，就是做冰块的，这个必须要买。还有一个是什么？这个就是说这个抽油烟机，灶，还有抽油烟的这个灶，还有一个叫燃气，就是热水那个燃气炉。那个肯定都得有啊，都买那个我已经还没买好，已经加购物车了那个东西。对，那么这些呢加起来花钱多了，那花钱太多了。所以你这点钱
你就别去想买博士了，你就买点这种普通品牌就行了。也工作好几年了，还行，也能买得起。有多少存款10来万吧。？10来万不够造的。就刚才这些家电，随随便便买一下都得2、3万。对呀，他也就是我就谱着3、4万吧，3、4万买吧。就行了。行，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没有，然后我再给你说一个，你有个什么比较暴论的一个观点啊？好，说快。就是你说这个健身没用啊，我就感觉非常的不对。为什么你要说健身没用呢？好，再见啊！老说废话了。LO 总说护子啊，电视投屏看 B 站不比手机的小屏幕好吗？而且对眼睛好。电视投屏看太麻烦了，你得坐沙发上看。与其这样，不如啊用买电视的预算买个 iPad Pro， 在哪都能看，随意看。好。B 总说陈峰啊，读一下我刚才那个 SC， 读完了我睡了啊，坐了一天飞机了。好 ，B 总，我现在就读啊。B 总说陈峰啊，我刚从广州回到珀斯，旅行很圆满啊。这次带澳元啊回去消费很开心，之后还要继续挣澳大利亚元回去消费啊，贡献一点绵薄之力。哎呀，感谢我 B 总，一点毛病都没有啊，狠狠的挣澳元，然后回来消费啊，刺激经济啊，感谢 B 总啊。好，再读一下 SC 啊，这个叫LY 总说被上一位骂出精神问题了，肉眼可见窥探隐私的时候，护子专注力提高100%。呀，感谢 LY 总啊。这个叫吴总说不收拾被子，专门收拾枕头。感谢吴总啊。陆游总说护子按摩椅推荐一下品牌。按摩椅推荐一下品牌啊。山姆里面买。山姆里有的我知道，我见到过，买就行了。这个山姆的选品呢，你不得不服。我不想再说山姆了，因为我一说就是吹。我现在我离不开山姆，离不开。我现在我跟你这样讲，就自从有了山姆，我网购的次数下降了可能80%，因为山姆里面几乎囊括一切，而且还便宜，比网上都便宜。我在网上买什么了？对吧？网上贵得多啊。山姆品质又高又便宜，你说我去网上买什么？你告诉我。所以说，需要什么东西，山姆会员店就完事了。好，这个叫单车总说不一定，我每次看球赛都投屏到电视上，我从来不看球赛，没有意思，踢球一点意思都没有，有啥意思啊？我不喜欢，我个人不喜欢，你可以喜欢，我尊重。我不喜欢，我几乎不喜欢所有的这个运动项目，我没有意思，有啥意思啊？包括各种赛事，包括奥运会，我不懂看的点在哪里，就是我作为观众而言，没有任何一点点的参与感，也没有，就是我觉得真的就是挺无聊的，我不喜欢任何运动。我说实话，我宁愿随便，我宁愿刷抖音，看短视频，我也不喜欢运动。好，下一个 SC 啊，不着急啊。克里斯总说护子连我吧，今天为你上舰长了。好的，马上稍等一会儿啊。大乐士总说山姆买农夫山泉的冰块就可以了。哎呀，感谢大乐士总，感谢。山姆有农夫山泉的冰块的，是的，这个没错，回到家里面冰箱里冻起来就可以了啊。这个叫 GX 总说。家庭影院需要电视，而且电视必须越大越好，可以看4K 电影。哎呀 ，GX 总啊，直播间的网友们都出租屋，都合租，哪来的家庭影院？那上班坐地铁都不舍得，都骑电瓶车便宜，没家庭影院啊，没有啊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